欢迎各位观众回到我们醒报财经台。那么我们刚刚说了，我们全国有125万个军公教人士哈。那么这一次呢，我们7月1号开始调升3%的薪水啊。那对这些军公教人士呢，的确是一个这个喜事了哈。但是3%其实说高呢，好像也没有那么的高了哈。而且你要10多年来，就是93年那一次提升了3%就没有再动了。可是你知道国际间你知道我们如果比诸其他国家的薪水调升，我们的确是有点缓步，像蜗牛在走路哈。我们更看到我们现在的国际的通膨之涨势，那真的有点吓死人。尤其前半年我们看到气候变迁的粮食减产也好，我们 QE2 丢出来的热钱流窜也好，甚至我们新兴国家的快速的经济成长所带动的内需的引擎所产生的通膨的这个趋势也好，使得我们这个物价涨价了，那我们的薪水却不高之下，你不觉得人民拿到原始的这样的薪水买东西是越来越买不起了吗？所以这样提升3%了，我觉得当然是应该。可是3%够不够？我请教我们谢执行长，因为刚才社长提到薪水提高其实从某些角度也可以提升我们台湾的竞争力，身为台湾竞争力论坛的执行长，你怎么看？对，我们去年的时候就在开始倡导说要企业界要加薪，但是成效不彰，结果我们就去游说先讲一下成效不彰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很多企业主管赚钱他不想把他的利润吐出来分享给社会大众，到时整个社会无感，对整个政府来讲说很失望，就是说好，只有少部分获利，而这个平台是大家所共同建立的一个平台，凭什么建立了这个平台只有少数人获利，放进他自己荷包里面，而没有出来跟我共享？所以我产生了很多不平的现象，我很多委屈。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说，全世界里面的物价大概是台湾最便宜的。那台湾呢，去年的整个GDP、大概是19,300块钱左右，但是在 IM银行里面呢却高挂了38,000多、啊、为什么差距一倍？日本的那个挂的那个所得是39,000多的美金，但是它的购买力却只有32,000块钱，为什么会差我们台湾，还排在我们台湾的后面？就是说我们台湾的薪水的阶层那个都被企业家给吃掉了，企业家的获利的远远大于我们的整个劳工界或是工资界的整个收入。好，今天的问题就是说，如果政府不来倡导当领头羊的角色的话，这个企业家根本就不跟进。那所以我们就必须要拿着鞭子来抽那个企业界。你当初你所宣示的就是说，企业跟劳工来共享整个获利的整个资源，难道现在不是？你2008年以前的我们的薪资都比你我们现在的还高，那你为什么不先回复到2008年的水平以后的水位，以后再往上加3.9%呢？现在政府是公务人员是可以这样做，因为他没有调降嘛。但是2008年以前的金融大海啸的时候，整个企业界大部分的都调降，包括一些临时工一些那个什么那个船产业的，通通都还没回到原来的水位。比如说那个什么那个劳工阶层的水泥工啦、油漆工啦、木工啦，以前的薪水可以做一天工到3,000块啦，现在只有2,500啊，南部甚至2,000块就做了啊，那有没有回到以前那个2008年以前的工资水平？没有嘛。所以这些民众啊就怨声载道，我以前领多少我现在领多少，你说政府有感吗？政府没有感嘛。所以行政院现在调了3%，当然是只是一个领头羊的角色，说好这3%，那3%还要我们那个什么那个戴所长说啊，这个是特别预算，这个不行。那我告诉各位，台湾的所有的那个预算占负债比占全世界来讲的话是排最低的。好，现在我们就讲日本，日本的那负债比是 226%， 那第二名的是谁？第二名的当然是越南现在是 56%， 第三名的现在是菲律宾也 56%， 第四名的就是那个等一下，你是比亚洲还是比全世界？比亚洲就好了，因为全世界比亚更多的，所以落差很大哈。对，落差很大。那我们就比韩国好了，韩国啊就比我们少10%，韩国大概是23%左右哈，那我们是33%，大陆是最低的17.5%。那所以我们整个政府的负债比这真的非常的低，我们政府还有很多可以扩大公共支出或更大调薪的空间。如果你不要说比那个什么比中国大陆好了。就比那个韩国，那个后是日本226%，那我们呢提升到60%-50%这个水平的话，那我们可以增加很多的空间出来，拉升我们整个总体经济啊。那我今年就预测到说，我们今年的经济会做6-7-8，
我觉得这个是很合理的，整个我们台湾社会的脉动嘛。那你赚了这么多钱，昨天忘记讲到你企业要赚多少钱了、啊，你要不要吐出来？你没有吐出来的话，难怪人家会暗恨嘛，这股气没有办法发泄嘛。好，我想这次我想我现在问的问题是，3%赞不赞成，到底合不合理？当然，我看得出来，这个谢执行长是非常肯定这个要调升，军工要调升的3%。但是另外一个议题，你是说民间绝对要他调，但是这个民间要去影响，要什么方式去影响，这是另外一个议题，我们待会再讨论哈。就是说你一直在很这个有点激情的认为民间不升，这是不应该，不应该，不应该调升就应该。当然，你也提到一个金融海啸之前和之后，好像你说有降而没有升。那我其实也不这么看、啊、其实我不觉得、有降了，但是只是他当时有所谓无薪假回去，现在回笼了，只是没有调升。如果真的民间他降了而政府却去调升，这变成一正一负，反而落差更大。我倒觉得民间现在只是没有升，那政府调升了反而有人会讲话，我觉得是这个问题。但是我也赞成要让民间去这个所谓的薪资提升，因为我们在这种高通膨的这个水准之下。不过刚才明辉讲到的这个问题，说我们台湾物价最低，如果物价低，其实那就不要调升了。但是我觉得，其实它这个通膨其实在成长，我觉得我也是赞成这个薪资要调，只是调多少的水位的问题而已。好，我想这样的问题，那我们刚刚可以感受到，那几位来宾也都有些话要讲，我先请戴所长。是的，因为我蛮赞同谢执行长的谈话，就是说民间企业是应该调。按照那个洛杉管理学院对台湾这一年来的哈、啊，就是说劳动生产力哈、啊，事实上提高很多，但是我们去年我们的劳动成本反而是下降了很大的比重，是在全球反而是仅次于那个新加坡还有俄罗斯，我们是反而是节省12.6%。那我刚才提到。我们的营所得又下降，那使得这一年来我们的企业所获得盈余相当大的比很大的很大。那么那像那企业盈余这么大，没有回馈到员工。那问题在哪里？就是说我这些获利很大的企业基本上都是科技产业，不是传统产业，所以能够调薪的就是反而是变成那些所谓高科技，所以比较反而那些中小企业恐怕没办法调薪。所以这次。政府有时候希望在理论上应该是由民间来带动政府来调整，因为民间好政府才会更好，理论上是比较好。那这次好政府有意思说我希望由政府来调，然后带动所谓的民间企业能更同步调。那问题出在这个地方，就是说那政府目前的问题是财政状况不是很好，明年还有1000亿的公共支出的缺口在哪里还编不出来。那是过去四年5000亿的公预算已经今年要结束了。那所以变成说这次会变成很多质疑，就是说你政府要调3%，那结果我们很多财政司又那么很多东西又有很多缺口啊，所以说这种变成说这次调不调，有点类似取你的父子一样，很难两难。好，那相对没有错，我们过去在过去历史里面，在我们政府曾经在经济不景气就曾经利用这种所谓调薪来带动整个经济成长复苏。我记得在1997-98年的时候，那时候亚洲金融风暴期间，我们那时候正为免于整个经济衰退，那是透过所谓公教两年连续调3%，98-99年调3%，那么那年反而是让整个经济反而我们的 GDP 反而几乎成长的每年都成长4%+以上。那好了，反正有这种效果，但我想这种东西就使得政府说，在这种情况之下，我是不是用这样来刺激所谓整个经济成长？因为那一年，亚洲金融风暴的时候，我们的确，我们那两年我们领先亚洲四小龙啊，对，所以说这是政府有点如耳炮制的味道。是，好，那我们戴所长所讲的言论呢，其实好像有点矛盾，其实完全不矛盾哈。他刚才讲的说调升3%这个 timing 不对，就是因为他要用特别预算，因为政府呢有赤字哈，那这样的负债之下呢，如何在这时候去调，这样不太好。可是呢，心里却认为应该要调涨的。他甚至用这个金融风暴时期，也就是97年那时候的亚太金融风暴，当时的我们的调升使得我们 GDP 成长，也使得我们国家的复苏角度比较快。肯定他是希望成这个调薪的能够成长，甚至影响到民间的。重点是时机对不对？而政府呢，因为没有钱。可是刚才我们明辉也讲了，哎，世界上每个国家都是负债举债，那么来照顾子民的。台湾的这个负债率也不是这么高。那这个等一会我再追问我们戴所长。我们先休息一下，进段广告。